给多多。伞，小朋友和多多一起画一把可爱的伞吧。我们先画一个大大的半圆，再画三个小半圆，然后加上伞尖，再画个小钩子。接下来画几个小圆球，再为伞画上可爱的小表情。最后加上小雨点儿。接下来我们开始上色吧。我们先用蓝色为雨伞的整体上色，将腮红部分留白。然后用粉色的笔为嘴巴和腮红上色，接下来用不同颜色的笔将雨滴涂成彩色。最后再用黄色为伞尖和小钩子上色。哇哦，一把漂亮的雨伞画好啦。小朋友，你学会了吗？后面有详细的步骤图，你可以跟着多多再练习一遍哦。下一期视频中，多多会和你一起画一只好看的七星瓢虫。小朋友，我们不见不散哦。